升级仙剑。二十二，靠近几？靠近二十还是靠近三十？二十。啊，靠近二十就被恶人冲上了。我先用这前面丢可以吗？那个闪破型。啊，就靠两位数。六十六。是我们要不要六十六分贝啊？四三二一啊！啊！不是背到六十六，你现在是背二，是背二十的乘法表嘞。二十的话，你就要背到六而已。你要看好了前面那个位数，那个位数要把它遮住些。三。啊。对。吗？六。三乘前面后面的二，然后三就乘前面的二。今天很热，地板很热。怎么了？放心啊。而且他没有用尺的呗。而且他帮我开冷气啊，他便宜。又开冷气啊，很暖。开下雨。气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就变零。我 SPI 乘以零。零乘二十二等于。啊，谢，谢谢。哎，你有吃呢？我看一下我，哎，很萌哎，这样根本就看没有你写字用那个铅笔了。怎么这样萌的？哎，怎么有零？零拿下来呀、啊。零拿下来了，去捡零呢？那个去捡零不要了。Thank you.
的母病在哪里吗？在油站这边，油站这边。哇，你是不是那个讲那个神枪手警员啊？啊，什么？我找你呀、啊，我正好要找你呀、啊，你就来我这边。怎么说？哎呀，找你找案，叫你去赶一些。
推荐你这样子工作做。啊？叫阿仙帮你吃掉，阿仙帮你吃掉。哦，阿仙帮这边完美了。